现在在宁城不能去了哦。有时间过来玩嘛，有时间过来玩哈，思梦。给老张点点关注，点点赞哈，给老张把赞冲一冲，关注点一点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哈，给老张做数据，随时都可以过来哈，思梦随时都可以过来，歌家湾水库欢迎你们哈，歌家湾水库欢迎你们。鱼吃的是饭，吃的是南瓜。吃早饭哈，他们吃早饭，他们的早饭就是南瓜。这是青鱼和草鱼哈，这坨喂过来这一坨哈，不忘初心是青鱼和草鱼。见鱼发财，就是见鱼者发大财哈，见鱼者发大财。感谢你们的关注哈，给老张把赞冲一冲，关注点一点哈，给老张做数据，远处的吃不到。好的，叫老张撒远一点哈，这也是鱼吗？不是，水库养的哈，我们水库养的鱼儿。好的，马上叫老张撒远一点，哎，对头。这个鱼天天都在吃南瓜吗？对，是梦哈。我们天天主打就是南瓜、红薯、玉米哈，这马上炒这些出来了，马上就要喂炒了哈，马上就要喂炒了。可以去钓，可以哈，可以江西凤凰哈，可以的。感谢你们的关注哈，感谢你们的关注，给老张把赞冲一冲，关注点一点哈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哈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点点关注，点点赞哈，给老张。感谢这个欧珠哈，给老张送来的小心心，哇，真太厉害哈！大青鱼过来了，这次真的是大青鱼过来了哈。感谢欧珠哈给我送的小心心，谢谢你哈，祝你2026年哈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哈，祝你身体健康。现在不哈尴尬，现在不，往远了近点啊。等一下哈，我们这个水库，这个架子哈架在这个水库上面哈，架在这个水上面，动来动去的不方便哈。等一下我给你们，等一下我带你们去看水库全景哈。等一下。就是给我把赞冲一冲嘛，给我把赞冲一冲。喂得好哦，一看这那个我去南瓜的喂。是噻。